各位企业家好，涂老师好，我叫宋冰冰，来自于山东淄博，就读于河北省的衡水学院，之前在北京做过2年的实习，后来因为朋友介绍到武汉做了7年的文案策划，我一直觉得自己是个很幸运的人，就是喜欢的文字工作，能够成为自己的职业，今天来现场求职文案策划或者短视频编剧的工作，谢谢。一个好可爱的小姑娘啊，长得特别像那漫画当中的人物。谢谢涂老师。你是这个身体是怎么回事？就是膝盖畸形，小的时候就这样。当中会形成一些生活的缺口。会有吧，反正每次家长会几乎没有人来，然后我每次我记得我都很希望我妈妈来参加我的家长会，然后我都精心准备了，她要来参加家长会，给她准备水啊什么的，但是好像她每次都没有来，可能就是其实她也有自己的家庭，所以就是我也能理解。更愿意往好的方向去对。想。我母亲大概2、3个月，她会过来姑姑家看我，然后我每次都特别期盼她来看我，然后暑假的时候会去她那儿，然后每次暑假要开学，我都特别不愿意开学，然后我就经常，我记得，我就开学之后回到姑姑家，然后每天有的时候早上起来，我不知道我是在我姑姑家还是在我妈妈家，就会有一些，就还是希望能够在她身边吧。父亲呢？我父亲因为当时他公司的经济案件，他就坐牢了。然后是在我14岁的时候，他才从监狱里出来。我爸爸是一个特别严肃的人，然后可能他希望我能够生活得更独立一点，所以他出来之后对我的管理也特别严格。但是那时候是又住校啊什么的，所以就是基本上我每周会跟他有过，就是住在一起，但是我们可能因为很长时间没有什么情感上的沟通，所以每次他在很严厉管我的时候，我都很难过。然后我生活中的喜怒哀乐，我没办法跟他讲，好像他也不太能接受。然后，大概就是这样吧。你会跟母亲说吗？没有人可以说。那怎么长办？大之后，我觉得我开始工作之后反而是可以了，就是很多话可以跟我妈妈讲，然后很多的想法可以跟她沟通。
你刚才说你理解母亲的难处，是因为她有她自己的家庭。可能是因为我私心里觉得我爸爸跟他离婚的原因不在我妈妈这儿，所以我一直都很理解他。我当时很小，我后来是听大家说的，但是我不能确定我现在听到的是不是正确的。你能从各个角度去。然后我觉得他对我的帮助特别大，就是我现在对之前的很多过往，我可能比较释然吧，所以说就是情感上没有太触及。